啊，像这种状况，他只要做个动作哈，你深呼吸来，哦，哇，对对对对，啊，马上好，啊，再一次哦，来，啊，还痛吗？不会，不痛。啊，你看很有趣哦，我用力一刮，还痛不痛？不痛了，哇，啊啊啊啊啊！啊，这个的刺激，你的啊也太大声了。不会了，这还排不上排行榜。啊。嗨，大家好，我是 Steve， 欢迎回到我频道。今天是超久违的粉丝推荐，有一位粉丝去实际体验之后写了一封信给我，跟我说感受很棒，也请我去体验看看。好，那在今天影片开始之前，还没有订阅我的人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另外也别忘了追踪我的 IG。 这次要去的店是三重的圆，是以传统整部推拿为主，那实际是哪一个流派手法我也不晓得，那到底是痛还是揉呢？现在就跟我去看看吧， GO！ 啊，你深呼吸，吸啊啊啊！对，慢走，对对对对，啊，再一次来，还有痛吗？还有痛吗？没有哎，对，刚刚发生什么事？你不是在 check 吗？对，啊，再一次哦，来，痛不痛？不痛了，不痛哎，哎，啊，你放下来以后，我们再看一次哈，来一拨起来，不会。哦、什么东西啊？刚刚发生什么事？我以为在 check。没有没有，因为一般来说，我这边的特色都讲，我没有任何的设备，对，我就是用手来帮助调理。OK， 我透过手法的方式，把你的肌肉做重新开启的动作，让它回归到原来的模式。我们再试第二个哈，来再试一次哈，来一样，一拨起来哈，一样也是这边，对，这边有点痛，有没有哈？放轻松哈，来，啊，深呼吸哈，来吸。啊，好，对，好，来，对对对，放松，好，再第二次，好，来，还有吗？真的不会，哎，对，很神奇哎，好像没有了，对不对？你回来这个地方怎么揉都不会痛，真的，动动看，这肩膀是很舒服的，不用揉肩膀，哦，有哎，而且会越动越舒服哦，嗯，哎，对，诡异。不诡异啊，其实不诡异，只是说这种一般来说，在外面反而很少看到。对，确实。那一般来说，我们的酸痛大多数都会是哪里酸痛，一直不断的去做揉、舒缓或者做放松。对。那个的现象就有点像我们水龙头打开以后，我把塞子塞起来，水不断的满出来在地上，那这个地方就是不断的在擦地板，那我怎么把水龙头关掉？啊，地板不擦也干。Okay， 就这么远，就是这样子，很简单哦。哦，我觉得这里比较好一点。哎，对啊，这比较痛的，向内坐进去一点，向内坐进去一点。我一样都要蹦变魔术给你看，好吗？啊，你踩着裤子踩着，对，深呼吸。啊啊！你也太大声了。再来。哦，再第三次哦，来，再一次哦，来，一样踩着哦，我们再开始痛，跟我说。有痛吗？不会，真的不会痛，我完全不痛。然后放下来以后，你挺胸，好，来，酸不酸？哦、不会，很舒服了哈。对，对，哇。然后这边，像这边有没有？这边就有点刺激感，对，它一样哈。来，踩着我的脚，踩着就好。对，啊，深呼吸，啊，哦、好了，啊，往前伸。对，好啊，再放轻松，再往前伸。好，再第三次，再往前伸。好，啊，回来再踩着，有痛跟我说。没有。好，啊，腰下来摸摸看。比较好，我觉得明显舒服很多。哎，对对。就是这一块一立起来以后，对，好的，膝盖的内侧这里会痛，然后外侧就没有。哦，对，外侧没有啊。你看到这个痛，我不要碰它哈。做一个示范哈，来。好，啊，深呼吸三次哦，来，好了吗？好了，好，我们再看一次，有痛跟我说哦，来，会痛吗？不会。好，中换食指，会痛吗？不会。换中指哦，来，会痛吗？不会。好，换无名指，会痛吗？一点点，一点点，好，来，一、二、三，啊，再一次哦，来，还有吗？哎，要没有，这脚趾也没有了哈。脚趾有一点点。好，来一样，一、二、三，好啊，转动一下，再一次哦，来，
有，哎呀，很有趣哦，这样一松开了，对不对？我们一立起来哈，我用勾住，酸不酸？痛不痛？哦，不会。所以你这个小腿这个时候就会变得这里很软 Q， 对，就很放松。对。像一般哦，你们如果袜子对不对？哈，你的袜子啊，如果平均脱下超过五分钟哈，还是橡胶会内陷进去啊，对，这个就叫袜子咬脚。是，那一般来讲，你只要袜子咬脚的地方，它会很有趣。袜子咬脚的下面没什么不舒服感，上面也没什么不舒服感，但是偏偏袜子的这个压痕这样一扣住以后，就会很刺激，然后下来就没有了。对，啊，这个就是袜子你穿错尺寸，穿错尺寸。对，那这个就叫袜子咬脚。讲到这个拇指的末梢一勾进来，好，再一次哦，来，还有吗？现在就没有了，现在就没有了哦。然后回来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不算不痛哦。对，这个大腿内侧就是你常常如果久坐的时候，一般来说，现在我们家在坐椅子，很少会有习惯你坐到底，我们都常见人家坐三分板凳、五分板凳。对，一抓从手掌进来的大概一个半的地方，这个就会很刺激，然后下面完全不痛。对，会痛吗？不会，甚至包含到更根部一点，会痛吗？不会。有没有正常是不是这里要比较敏感，对不对？对，嘿，啊，反而不是很有趣，它就在这两个中间，就是像一个手掌上来的一个半这个位置就会特别硬。对，那它这个的僵硬点就会从小腿肚的根部的这个地方很酸痛的会跑出来，然后往前一伸，一受刺激，这个动作就是为了让你的肌肉做放松回归。哦，还有吗？没有了。哎，然后一样这个点吼，一个手掌到一个半，不酸不痛了。哦，对，哎，对。然后这个时候你一放松完以后，你就会发现回过来以后，我们手扶膝盖，你的脚踝很像面筋一样 QQ 软软的。那这边还没有调，你会发现，尤其是内侧有点，然后有点踩踩的，有没有？嘿，对，这个完全放松了，就是会达到像这样的状态。这种状态有时候它在这个肌肉的外侧，会很酸，没有到很痛，会很酸。酸。对，然后这个的酸就会下来在无名指的根部这个地方。有一点点，有一点点，哎，对，但比前面都好。哎，对，我再一次哦，这样就没有了。对，然后回来这个地方就还好。对对。所以这样整个完全真正的完全放松以后，这样脚踝你就会发现很明显的就很轻松，是几乎没有出力。这个肌肉群，那前侧的肌肉群在哪里？就是一波起来以后的手肘的这个位置啊啊！对，好，再一次啊。对，还有痛吗？哦，这样没有了。那这样没有痛后回来以后，我们再看一次哦。这样一波，还有吗？哦，没有了。对，包含到这里，还会酸会痛吗？不会。对，有点痒，对，变得痒痒。所以是不是学这个学很久？这个我这门技术大概学到今年是第30年啊，我做这行做大概快20年，哦，今年大概第20年。哦。我爸爸是第一代，算家里的，算家里的传承。真的，你揉开了以后，这个时候我怎么揉都不会酸，不会痛啊。对，是很享受的。对，是真的。哎，对。所以每个人的身体状况不是一定每个人哪里都会痛，只是说我们身体会很有缺陷，是反走过必留下痕迹。你只要有用，肌肉群就会卡在那里；没有用，它就没事。对，对。没有，像这个都会比较酸，有没有？嗯。那你看这边有对不对哈？一样的这边啊，就不见得会有。对，有没有？所以你吃东西都往这边咬。嗯。好啊，你用力张嘴，再张，再张，好，合起来，再一次，好，再合起来，好，再第三次，好，再合起来。所以这样还有酸痛吗？哦，这样就没有了。有没有就很舒服了？对。有没有这样子就更轻松了？嗯，对。所以这个时候在拉起来的时候，我们就会教你一个方法，你这样拉紧以后，第一个不酸不痛了。对。第二个，我们做最大幅度的这个旋转的时候，你没什么僵硬感。是，对。所以他这个推就没什么酸痛感。对，这个没什么酸痛感，下来到这个这边也不太会什么酸痛感。对。但是他坐椅子，因为一般我们坐椅子两边嘛，所以一样哈，一个掌心多一点来的时候，这个地方就很刺激。然后根部就完全不会了，对对，然后它一样的状态就是一拉起来以后，从肌肉群的刺激一放，然后让它回归，嘿，动一下以后让它肌肉回归，
再回来第二次以后，这样肌肉群就没有了。哦，对，有没有酸痛感？没有了。对，没有。然后一个掌站一个半以后，这样子揉就对，没有了，就不痛了。对，它就不痛了。对，所以你平常在活动的时候，你吃右脚的力量吃得很重啊。啊，你觉得对？确实是这样。所以同样的一模一样一只脚，有的人就完全会痛，有的人另外一边几乎就完全不痛。是，对，所以不是像房间外面人家讲说哦，一定摸到哪里痛到哪里，其实那是不对的啦。所以你像走路一样，一样两只脚在使用的时候，这个圈也有酸，有没有就比较酸。哎、嗯，对。我这边的唯一很好处的特色就是自习时间很短，对，大概就像打针一样，三秒钟这样子，没了就没了。对，对，嘿。再回来这样子就没什么感觉，对对。所以这样整个脚踝都松开以后，这个小腿肚你就不怕我捏了，对，就很舒服了。对。那就可以从手的末梢啊啊，再第二次了，还有吗？就没有，差很多，差很多了哈。然后这样一松开以后，回过头来，这个肌肉群就一抓，哦，有没有很舒服了哈？哎、哦，对，今天你是男生，我会去碰你的身体枝干体。对，如果今天是女生，基本上从腋下进去我不碰，嗯，从股膝部上来我不碰。对啊，那这个会产生很多问题，像这边还一点点有没有哈？哦，有，有没有哈？一点点酸酸的，对对，它、啊、这个酸就会回过来到一跨起来以后的。我变个魔术给你看好了，你这一颗戒指应该戴很久了吧？哈，对对。啊，你看，你把它拿起来，啊，你手抓一抓，抓个三下，好了哈。哎、嗯，你看我放下来以后，这一颗就没有了。哦，真的，完全就不痛了，就是戒指的问题。对，太紧，因为不是戒指本身，一般我们现在戒指都是合金的，对，它的硬度都比较高。嗯。所以你戴进去就算是松松的，你可以仔细看有没有，不是颜色哦，因为它有一个压痕。对，它、啊、这个凹痕就是因为你在用力的时候，我们会挤向内挤或向外挤。对，它、啊、挤得多，这肌肉群就硬掉。哦，所以这个地方的手指头就会直接从这地方往上拉。会酸会痛吗？不会，有没有还很舒服？对，啊、你看到、哦、你把它带回去。好啊，你用力到握握个两三下，哎，对。哦，有感知到它的存在，对不对？哦、看我这样一拨一次，这一条就会跑出来、哦，有没有？真的，哎，对，很神奇，就像盖大楼一样、嗯，我们所有的管线都是相通的。哦，你现在堵到哪一条，我只要把底下通开，嗯、你上面不管它自己都会通。是说我们一般来讲，我们不会去认知到说一颗戒指竟然会影响到这个程度。对啊，对。对做完以后，你身体会全身肌肉放松。OK， 如果你接下来一个小时要开车才一个小时，或是你接下来要做比较有危险性的事情，对、嗯，它会让你倦倦的想睡觉。嗯，哎、欸，这个是很比较特别的地方。会酸会痛吗？不会。哎、欸，对。有没有像刚刚我们讲，还有点紧紧的，这样拉完全都不紧。哦，对，很轻松了。对，真的。所以每个人的时间大概就是从40分钟到一个小时不等、嗯，所以不见得一定每个人的时间都要。在我们的这个太阳穴哈顺势拨进来的状况之下，这个就会两个硬痛点。那它这个痛点其实不太需要拨，这种状况哈戴眼镜人最明显的。哎，啊，像这种状况，他只要做个动作哈，你深呼吸来。哦，哇，对对对对，啊，马上好，啊，再一次哦，来。啊、哦，还痛吗？不会，不痛。哎、欸，啊，你不痛了，对不对？对啊、你看很有趣哦，我用力一刮，还痛不痛？哦、不痛了。哇，有没有整个脑袋就很舒服？耳朵有关系。对，其实一般来讲，人身上所有的肌肉群跟很多地方都有相通，只是说这种相通的原理跟相通模式，现在会有师傅会教，跟会讲。哇、哦，这样整个很舒服哦。哎、哦欸，对，差很多。啊，这个会上瘾，这真的会上瘾，真的。师傅，这店名取一个圆的哦。这个圆的由来是因为当初我们会这套技术的时候，我跟我爸他们去一趟基隆的中正公园，就是山上那个公园啊，有一个老师傅哈，那个就是蹲马步凌空在写毛笔哦。因为很多人在围观，他就表演功夫，然后突然间看到我爸，那就跟我爸讲说：“少年，你过来。”因为那时候我爸大概那个时候大概60多，然后他那个老爷爷大概70多，快80。对，然后他就跟我说：“哎，你年轻，你来来来，看就看你很有缘。”然后他就写一个圆字送我。
爸、哦，然后我们那个店名就是因为这个字才开始有现在这个店名哦，我们这个字的店名是这样子来的，那个时候就整个楼都很舒服了，对对，那么刮到不痛了哈，确实，对。像人家一拨起来，没有像这一条就会有点紧紧的，有没有？哦，这一条啊，这一条一样紧紧的状态，就是这样一撑起来以后啊，你深呼吸哈、哦，来吸啊啊哇，往前伸就好，对，来是很痛，很痛、啊，很刺激，对，很刺激，对。好，然后我们再看一次哦，来，再这样跨着以后，还有吗？没有了。然后这样子没有了，对不对？一回过来这边，这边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轻松了，对，有没有差很多哦？对，来深呼吸哦，吼，来，这边不太会痛，会痛吗？会，哦，啊，这边就会有刺激哦，哇，哇，哇，哎，然后动一下，来，一转，哎，来，再二转，啊，再三转，来，再放轻松，再下来一次以后，还有吗？哦，没有，那这样子没有以后，吼，我用双倍的力量往内揉，会酸会痛吗？哦，不会，差很多，吼。所以这样一拨一下，这边酸酸的，啊啊啊啊啊！这个的刺激，这阿姨太大声了。不会啦，这还排不上排行榜，这还排不上排行榜。真的吗？哎，我这个排行榜，我这边有叫到下口听得到，所以这个还排不上排行榜。啊，深呼吸吸，啊啊，动一下就好了，对。啊，再一次哦。还有吗？没有没有啊。然后这样跨下来以后，再一次，我们一样，我把这手肘压含在这里以后，啊，会酸会痛吗？啊，不会，完全没有了，没有吼。哎，对，所以这个时候完全整个松开了以后，你这个肩膀就随便我揉了，我甚至很用力的揉它，完全都没什么刺激感。对，不然你常常会这里会有点怪怪的。嗯，是，对。啊啊啊啊！往前伸，对。好，然后再一次哦，吼，同学再跟我说，吼，来，还有刺激感吗？没有，没有。哎，然后这个上来以后，这个脖子就完全没有了，对，很舒服的，吼，对对对，哎，对。所以最后我们会做一个测试动作，吼，来，第一个我们平常在活动的时候，吼，大多数活动角度大概就是这样，对，哦，那你现在我帮你拉到这个极限角度，会酸会痛吗？不会，不会，但是后面有个点，吼。啊，这个会有点刺激。啊，放松下来，对，很痛，很刺激，很刺激，对，很刺激。可是很有趣哦，你会发现很有趣哦。这样再上来以后，那个腰的感觉就没有了哦。然后我再回来看，还有吗？没有了。啊，还可以做到很扭很底的动作，对，做颈椎放松的这个动作，僵硬放松到底，这完全就都没有问题。一样哦，一拉起来你就发现吗？这边就有点僵僵的，怪怪的，嗯，有没有？对，啊，一样，深呼吸，吸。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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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手做浮力挺身，把身体撑起来。好，屁股往后坐，然后往前趴，然后压屁。这样这个动作是把这完全撑满了，对不对？带上我的重量，会僵硬酸痛吗？好像有一点。你压下去，这里有吗？没有。这边还好。有，这边有。哦啊，这边比较没有。这边没有。OK。嗯。位置边，然后这边就没有，哦，会痛吗？没，这边没有。再一次哦，来，还有吗？没有，然后你看很有趣哦，我再这样压上去以后就软了，哦，有没有肌肉就整个软掉了？有哎，好，起来动动看吧。你刚刚很灵活，哎，脚动动，身体扭一扭，你可以试试看做一些平常会僵硬的姿势试试看。啊，我觉得很轻松，哎，感觉好像是那种运动完，然后开始肌肉酸痛，有那种酸，一阵一阵的酸感，对 对, 對, 對，一阵一阵，然后这种酸酸感觉是很舒服的，对对对 对, 對, 對，不是那种不舒服的，不是那种很僵硬的那种不舒服的。所以师傅说会想睡觉，等一下哦，所以对，这个时候正常来讲，这个就是
彻底的肌肉拉开了，也放松了，所以你做任何的运动跟训练，这样子是比较不会受伤。懂。嗨，各位，我们已经体验结束了，那我只能说不枉此行啊，特地跑到三重这么远的地方，我觉得很特别，而且是一间非常神奇的店。那我觉得这个师傅他从头到尾是用一些肌肉理论在帮你做放松，而且最大的不一样是，他其实你们看影片就可以发现，他都是按一些局部的位置，可是你会得到很大的感受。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神奇的一件事情。那我也觉得不需要再多说太多，大家可以直接来体验看看，而且我推荐你们一定要来体验一次，因为我觉得真的太特别。但是有个重点，在那个瞬间真的是非常刺激又很痛的，所以大家必须先做好这个心理准备。好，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加分享，并且订阅频道加开启小铃铛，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